27号，大陆媒体出现了中共政法委书记孟建柱声称要停止劳教制度的报道，在短时间内就在互联网上引来一片叫好声，但相关报道随即便被删除。接下来我们来听微视频赵培的分析。大家好，孟建柱在政法委会议上的讲话，各大网站在报道的时候都用了停止劳教的标题，但是没有多久就迅速改成推进劳教制度改革。新京报在微博上快评说，短短几分钟，网上的劳教制度新闻就由今年将停止使用变为进一步推进，但就是那几分钟，民间已经是赞声一片，这就是民意。中国要建设法治中国，劳教是一座标志性的山，推倒此山比千万句一定要进行司法改革的宣誓都管用。过去司法积弊不少，空谈误法，真改方能兴邦。我是十分赞同取消劳教制度代表了民意的说法，但是中共如果真取消了劳教制度，他就能依法治国了吗？答案是不可能的。因为劳教之外呢，还有学习班、黑监狱、精神病院等非法关押百姓的地方。据说呢，中共是准备用非法行为矫治来代替劳教，这又有什么区别呢？劳教所变成了矫治中心，可以说是换汤不换药。孟建柱停止劳教的讲话应该是习近平授意的，官方在报道政法委会议的同时也报道了习近平要推进法治中国的讲话，那么文宣直接修改了孟建柱的讲话，这也应该是经过中共党内新的一轮政治斗争，习近平最后是妥协了。孟建柱要停止劳教的对象呢有三类人，但是官方只报道了禅坊、闹坊两类，我大胆的推测一下，第三类人很可能是法轮功、基督教等信仰人士。但是不管如何呢，停止劳教就是让江派镇压法轮功的有效工具少了一个，江派四常委自然会联合江派的元老施压，习近平最后也只能是妥协。江泽民自从迫害法轮功之日起，他就跟中共的体制捆绑到了一块儿。习近平现在对体制做技术上的改革，来确保中共的统治能够维系下去，他的阻力正是来自于江派。因为习近平的任何改革都会影响到江派的迫害政策，江派自然要群起反抗。习近平要想保住自己的政权，只有把江派的罪恶公布于世，借助群众的力量解体中共，才能将老江一军。好，谢谢大家，今天的微视频就到这里，更多微视频在新唐人网站。那么，法拉盛是改为什么？我们来记得中共当局信息部公布的。有人说他是专制政治的，政府以危险这个黄党大于家法。